网络购物平台上那些漂亮的像仙境一样的花草照片，只要你下单，寄到手里的往往就是一根枯树枝或者一团烂泥巴。这根本不是什么运气不好，而是一条成熟的黑色产业链在等着收割你的钱包。很多人在网络买花，看的是图片，买的是幻想，最后收获的是教训。尤其是那些修图修的连植物学家都认不出来的神仙花，还有那些价格便宜到让你怀疑人生的素签苗，简直就是园艺界的百慕大三角，进去多少钱就消失多少钱。今天我们就要把这些网络卖花的遮羞布全部扯下来，让你看清楚那些所谓的爆款背后到底藏着什么猫腻，让你下次看到那些美图时能练就一双火眼金睛，一眼看穿这是正经苗圃还是骗子窝点。绝大多数的骗局都是从一张照片开始的。你打开手机，看到一家店卖的玫瑰花，那颜色蓝得像深海，红的像鲜血，甚至还有一种花瓣上就有7种颜色的彩虹玫瑰。这时候你的大脑多半会被这些绚丽的色彩冲击得晕头转向，手指不自觉的就想点购买。请立刻停下你的动作，冷静的想一想，自然界里真的有这种东西吗？那些看起来色彩饱和度极高，亮度亮得刺眼的图片，90%以上都是电脑软体修出来的假图。真正的植物叶片是有纹理的，花瓣是有光影变化的，而那些骗人的图片，通常整朵花就是一个色块，连花瓣上的脉络都看不清楚，这就是典型的把图片饱和度拉到爆表的做法。还有些卖家更过分，直接拿白色的花朵照片，用软体填色，今天填成蓝色就卖蓝色妖姬，明天填成绿色就卖绿野仙踪。其实发给你的货大概率就是路边最普通的野蔷薇，甚至可能是一根连根都没有的杨树枝。这种靠修图卖花的手段，在行业里有个专门的术语，叫做不对版。所谓不对版，就是挂羊头卖狗肉。你买的是几百块一颗的进口欧月，种下去辛辛苦苦浇水施肥大半年，最后开出来的是一朵指甲盖大小的小白花。这种心理落差足以让任何一个爱花人崩溃。而这种不对版的重灾区，往往就集中在那些所谓的素签苗上。这里说的素签苗，并不是指所有那个地区生产的苗木都是假的，而是特指那一类在网络平台上利用极低的价格、极度夸张的图片、虚假的品种名称来进行大规模销售的劣质苗木。这些商家的套路非常深，他们知道新手花友不懂行，只看价格。正规苗圃培育1棵2年的大苗，光是土、肥、水、人工，成本就要几十块，他卖你9.9块还包邮。你觉得可能吗？这就像是有人在路边兜售顶级名牌包，告诉你只要100块，你敢买吗？但在花草界，很多人就真的敢买，因为他们觉得试错成本低，大不了就是几十块钱的事。可骗子赚的就是这几十块钱，几万个几十块加起来，那就是一笔巨款。我们再来深度剖析一下这些素签苗或者说劣质苗的典型特征，让你隔着荧幕都能闻出那股骗人的味道。首先看发货地，虽然现在很多商家会隐藏发货地，或者搞异地发货，但你还是可以从物流讯息里看出端倪。如果一个店铺里卖的东西杂乱无章，既卖玫瑰，又卖果树，还卖人参、冬虫夏草，甚至还有什么西甲醛神草、驱蚊神树，这种店你直接拉黑就好。因为正规的园艺苗圃通常都是术业有专攻，做月季的就专门做月季，做绣球的就专门做绣球，只有那些倒买倒卖的二道贩子才会像开杂货铺一样什么都卖，因为他们根本就没有苗圃，他们的仓库里可能就只有一堆光秃秃的杆子，贴上什么标签就是什么树。你要蓝莓，他给你贴蓝莓；你要樱桃，他给你贴樱桃。其实那可能就是一根柳树条子。除了看店铺，还要看他们对植物的描述。骗子最喜欢用的词汇就是当年结果、四季开花，南北方通用。各位朋友，植物是有生长规律的，也是有地域适应性的。哪有那么多神仙植物能适应从南到北所有气候？哪有那么多果树是种下去当年就能结满果子的？那些图片上看起来只有筷子粗细的小苗，上面挂满了沉甸甸的苹果、桃子，一看就是把果实是用胶水粘上去的，或者是把大树的枝条剪下来插在土里拍的照。
这种违反自然规律的宣传，就是为了迎合新手急于求成的心态。真正的园艺是需要时间的，是需要等待的。如果你看到商家承诺不死包赔，而且价格低的离谱，那你就要小心了。因为他们发给你的东西成本可能只有几毛钱，赔你一颗他也还是赚，甚至他赌的就是你种死之后不好意思找他，或者几个月后店铺都关了，你上哪去找人赔？接着我们来说说收到货后的鉴别方法，这能让你在第一时间止损。很多劣质苗木都有一个共同点，就是根部包裹着一团非常粘重、非常硬的黄泥巴。这种黄泥巴干的时候硬得像石头，湿的时候粘得不透气。为什么要用这种土？因为这种土便宜，而且保水性极强，能保证这根苗在运输途中不死掉。但是请注意，这种土对植物的根系是毁灭性的打击。植物的根是需要呼吸的，这种黄泥巴把根系裹得严严实实，就像给人的鼻子贴上了胶带。你如果不洗根直接种下去，新的根系根本长不出来，老的根系又会被闷死，这就是传说中的闷根。正规的苗圃为了保证植物的成活率和后期生长，通常会使用泥炭土、珍珠岩、椰糠等透气性好的介质，或者至少是经过改良的原土。当你收到一颗花，发现它的根部是一个像水泥块一样的黄泥球时，基本上可以判定这就是那种大田里随便挖出来的地摊货，而不是精心培育的容器苗。还有一个非常隐蔽的鉴别点，就是看枝条的切口和状态。很多骗子卖的所谓老桩，其实就是把山上淘汰下来的老果树或者不知名的灌木砍断，截取中间一段粗壮的树干，然后把顶端封上蜡，或者涂上红色的油漆。他们告诉你这是为了防止水分蒸发，实际上是为了掩盖这个切口是新鲜砍下来的事实，或者是为了掩盖这根本就是一根死木头。你买回去种在土里，依靠树干里残留的一点养分，它可能真的会发几个芽，这种现象叫做假活。你看着它发芽了，开心的不得了，给了个好评。结果过了1个月，芽枯了，树干黑了，彻底死翘翘了。这时候你再去找商家，早已过了售后时效，或者商家会告诉你这是你养护不当，是你浇水太多或者太少，把责任推得一干二净。再来说说那个让人眼花缭乱的组培苗和扦插苗的概念，这也是商家忽悠人的重灾区。很多商家会把小小的组培苗吹成是成年大苗。组培苗本身没有错，它是现代农业科技的产物，可以快速繁殖无病毒的种苗。但是组培苗通常比较幼嫩，需要精心的呵护才能长大。而不良商家会把刚出品不久、根系还很弱的组培苗，直接当做强壮的苗卖给你。你收到手一看，只有牙签那么细，叶子只有米粒那么大，这种苗在家庭环境下极难成活。或者相反，他们把老化的、已经失去活力的扦插苗，修剪一下根部，换个盆，就当成高档苗卖。怎么分辨呢？看根系的活力。健康的根系应该是白色的，或者是浅黄色的，充满了生机和水分。如果你看到的根系是黑褐色的、干瘪的，一拉就断，那这棵苗基本上就是个病秧子。别听商家说什么缓苗几天就好了，根烂了神仙也救不回来。还有一种更高阶的骗术，叫做对版不对色。比如你买的是绣球花，商家发给你的确实是绣球花的苗，叶子长得一模一样，品种也没错。但是绣球花是需要调色的，酸性土壤开蓝花，碱性土壤开红花。商家给你展示的是梦幻的蓝色，你买回去种出来却是普通的粉色。这时候商家就会说，是你没调色，是你土质不对。这虽然不算完全的诈骗，但也利用了资讯不对称来误导消费者。更恶劣的是，有些商家明明卖的是土绣球，也就是那种路边绿化带里最常见的品种，却标上无尽夏的名字。无尽夏是可以新老枝开花的，而土绣球只能老枝开花。你买回去辛辛苦苦养了1年，因为修剪了一下枝条，结果第2年一朵花都没看，光长叶子了。这种隐性的不对版比直接发枯树枝更折磨人因为它消耗了你大量的时间和感情。我们要接着揭开这个园艺江湖里更深层次的黑幕。
刚才我们讲了怎么看图，怎么看苗，现在我们得聊聊那些让你防不胜防的科技与狠活。你以为躲过了假图和黄泥巴就万事大吉了吗？还有一种苗叫做激素苗，这才是真正的隐形杀手。你在大棚或者直播间里看到那些植物，一个个长得矮壮敦实，叶片油绿发亮，花苞多得数不清，简直就是完美的艺术品。你买回家，不出1个礼拜，叶子开始发黄，花苞开始掉落，最后整棵植物就像泄了气的皮球一样迅速枯萎。为什么？因为这些苗在出厂前被商家疯狂地喷施了矮状素和细胞分裂素，还使用了大量的叶面肥。这就像是给植物打了兴奋剂，透支了它未来所有的生命力，只为了在卖给你那一瞬间展现出最好的状态。这种苗一旦离开了大棚那种恒温恒湿的高压环境，到了你家那个普通的阳台，立马就会因为药劲过了而崩溃。分辨这种激素苗，要看它的叶片是不是绿的不正常，是不是有一种奇怪的塑胶感，节间是不是密的不透风。正常的植物叶片是有自然的舒展度的，颜色是充满生机的翠绿或者墨绿，而不是那种发黑的深绿。除了苗本身，商家搭配卖给你的那些神土和神药也是智商税的重灾区。很多新手买花的时候会顺手买一包所谓的通用营养土，商家宣传说这土里含有几十种微量元素，种啥活啥。结果你买回来一打开，一股刺鼻的味道扑面而来，抓一把在手里全是黑乎乎的粉末，甚至还有没发酵完全的树枝和塑胶片。这哪里是营养土，这根本就是工业下脚料，或者是城市污泥染色的垃圾土。这种土透气性极差，浇水之后就是一滩烂泥，干了之后就是一块水泥板，而且里面含有大量的病菌和虫卵。你把好好的花种在这个土里，就像是把人关进了充满毒气的地牢，不死才怪。真正的优质营养土必定是疏松透气的，通常由泥炭、椰糠、珍珠岩按比例混合，抓在手里是蓬松的，闻起来是清新的泥土味。还有那些所谓的万能生根水，叶片绿油油，5块钱一大瓶，颜色红红绿绿的，像饮料一样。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你，那里面9%都是水，加了一点点色素，稍微有点良心的可能加了一点尿素。你指望这些糖水能救活你的花，还不如指望给它唱首歌来的实在。再来说说直播间里那些让人热血沸腾的砍头价，主播拿着一把大剪刀，咔嚓一声剪掉一根枝条，大喊不要钱，送给大家。你以为你抢到了便宜，其实你抢到的是垃圾。正规的修剪是有讲究的，要在芽点的上方一定距离剪，剪口要平滑。而直播间那种为了制造效果的暴力修剪，往往会伤到芽点，甚至导致枝条劈裂，病菌瞬间就会侵入。而且那些被当作赠品送出来的盲盒，通常都是品种混乱、生长不良的残次品。你为了这颗免费的残次品，还得搭上运费，还得买盆买土伺候它，最后大概率是种出一个寂寞。这种利用贪小便宜心理的营销手段屡试不爽，但作为聪明的消费者，你要明白，免费的往往是最贵的。还有一个非常隐蔽的坑，叫做错版嫁接，特别是在果树和月季领域，商家为了让你觉得这棵苗长得快，会把名贵的品种嫁接在生长速度极快但抗性很差的砧木上。比如用蔷薇杆子嫁接月季，这本身没问题，但如果用的是那种老化严重的蔷薇杆子，或者接口根本没愈合好的，你买回去虽然看着是棵大树，但其实输送营养的通道是堵塞的。这种苗往往会出现僵苗的情况，就是种下去几个月，不死也不长，叶子永远只有那么几片。更恶劣的是，有些商家搞高位嫁接，在离地很高的树干上嫁接，宣传说是棒棒糖造型，其实是为了掩盖下面砧木品种低劣的事实。检查嫁接苗一定要看接口愈合的怎么样，是不是完全包住了，有没有裂缝，有没有流胶。如果接口处有明显的黑色坏死组织，或者绑带都已经勒进肉里了还没愈合，那这棵苗就是废品。现在网络卖花还有个新套路，叫预售圈钱。商家放出一张美得惊天动地的概念图，说这是明年春天的新品，现在预定只要半价，
明年3月发货。你一看这么便宜，赶紧下单。结果到了明年3月，商家要么告诉你苗没长好要延期，要么直接发给你一棵完全不对版的小苗。更有甚者，店铺直接注销跑路，改头换面去骗下一波人了。因为预售周期长，等你想维权的时候，订单早就自动确认收货了，申诉通道都关闭了。除非是那种在圈子里口碑极好的老牌大店，否则对于任何超过1个月的预售，都要打上12分的问号。你的钱在别人手里放了大半年，最后换来一肚子气，这笔生意怎么算都是亏的。接下来说说那些看似贴心实则坑爹的懒人神器，比如自动吸水盆。商家宣传说这种盆不用浇水，下面有个储水层，植物自己吸水，适合懒人。听起来很美好，但实际上这种盆是植物杀手。因为大部分陆生植物的根系是需要干湿交替的，一直泡在水里，根系无法呼吸，很快就会缺氧腐烂。这种盆只适合绿萝、铜钱草这种耐水湿的植物，你如果拿来种多肉、兰花、月季，99%烂根。还有那些铺在盆面上的5颜6色的彩石，看着漂亮，其实完全堵死了土面的透气孔，而且有些彩石还是用劣质染料染的，浇水就掉碎，毒害植物。最好的铺面其实就是最朴素的麦饭石、火山石，或者干脆什么都不铺，让土面露出来呼吸。在网络江湖里还有一个神秘的组织叫刷单军团，你去看有些店铺销量几万家，评分接近满分，评论区清一色的100字小作文加9张精美配图。你千万别信，真实的买家哪有那么多闲工夫写小作文？真实的评价往往是言简意赅的，比如活了、死了还可以。那些辞藻华丽、排版精美，甚至还带着视讯的评价，很多都是商家花钱买的。还有一种操作叫好评返现，商家在包裹里塞张小纸条，说给5星好评截图给客服，返你2块钱。为了这2块钱，很多人违心的给了好评，这就导致后来的买家被误导。所以看评价要学会过滤，直接点最新评价或者点中差评。哪怕只有1条差评说不对版，你都要警惕，因为可能有100个人遇到了同样的问题，只是懒得写差评或者被商家公关掉了。那么既然到处都是坑，我们到底该怎么买？这里有一套防坑心法。第一，看店铺年限。一个能开5年、10年的老店，哪怕价格贵一点，通常也是靠谱的，因为它有沉没成本，它不敢随便砸自己的招牌。那种刚开张2-3个月，或者店铺名字是一串乱码的，尽量避开。第二，看发货包装。真正爱花的商家，包装是极其用心的，会用保鲜膜包好土球，防止漏土，会用报纸或者棉花包裹枝条，防止折断，会用3角硬纸壳箱固定，防止压扁。如果你收到的花是在箱子里滚来滚去的，土撒了一箱，那这个商家对植物根本没有敬畏之心，以后也别在他家买了。第三，加车友群或者花友群，混迹于各大园艺论坛，看看资深花友都在哪家买。口碑是买出来的，不是刷出来的。在群里问一句某某家苗怎么样，比你看1万条评论都管用。收到花之后别急着种，先做体检，这一步至关重要，能帮你挽回损失。第一步，打开包装，别急着拆土，先放阴凉通风处缓苗2-3天，让植物从黑暗的快递箱环境适应一下家里的光线和温度。第二步，检查叶片背面和枝干连接处，这里是红蜘蛛、介壳虫最喜欢藏身的地方。如果你发现有白色的小点或者红色的小虫子在爬，立刻拍照联系商家退款，千万别把带虫的植物放进你的花园，否则会传染给你所有的花。第三步，轻轻提一下植物，如果土球松散，植物摇摇欲坠，说明这是刚上盆的假植苗，根系根本没长好。如果是那种满是白根紧紧包裹土球的，那才是健康的苗。第四步，刮开一点点表皮，看新鲜度，用指甲轻轻刮开枝条下部的一点皮，如果是嫩绿色的，说明活性很好，如果是黄褐色的或者干枯的，说明这苗已经不行了。